大家午安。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11号台风杨柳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这一报的警戒区新增了台湾海峡南部，包括了台湾东半部海面、巴士海峡航行及作业船只，要特别注意这个台风的动态。另外，由于这个台风持续的往台湾接近，若路径上面没有太大的改变，我们预计会在下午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我们先从今天早上11点的位置上可以看到，台风已经来到了台东东南东方大概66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，目前还是一个中度台风。未来它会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前进，暴风圈会在明天逐渐的进入到台湾东南部跟南部的近海，并且在明天的白天开始逐渐影响到台湾的陆地。所以除了台湾附近的周遭的航行及这个船只要特别留意之外，包括在台湾的观众朋友也要特别留意在，台风可能明天会开始侵袭，所以要留意台风对台湾的影响。其实也会是金门地区受到这个台风影响最大的情形，所以明天整体来说是一个风雨逐渐在转大的过程。特别要提醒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，虽然目前沿海的浪都并不大，但是明天浪会明显增大，各沿海的浪高会来到4米，甚至最接近台风中心附近的东部跟东南部的沿海会有6米以上的浪高啊。而在风跟雨的部分，也是在明天开始会逐步的增强。我们先看一下今天天气的状况啊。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，其实今天各地天气上大致是比较晴朗稳定的。不过我们预计在今天的中午过后，可能会有一些午后的雷阵雨发生。就定量降水预报上面可以看到，今天白天在中午过后，包括山区跟西半部地区，容易会有午后雷雨出现。这样子的午后雷雨到了傍晚入夜之后，雨势会逐渐的缓和下来，但是取而代之的是台风开始带来了一些水汽，会从北部跟东半部这边降雨逐步的增大。明天白天会是整个台风通过台湾影响最大的时候，所以可以看到包括整个东半部、嘉义以南地区，甚至包括澎湖，都容易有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出现。这其中包括了花莲、台东地区，还有在南部的山区，不排除甚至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发生。而其他地方其实断断续续都会有一些降雨出现。金门则是要等到明天的晚上之后，雨势才会比较明显。除了降雨是大家要特别注意的地方之外，另外风势的部分也是这个台风威胁我们比较大的地方。气象署在今天呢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那主要是明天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，几乎台湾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普遍都有陆上强风特报，阵风可能会来到8级以上。这当中包括了台东、云林以南以及澎湖的部分地区有橙色灯号，也就是阵风不排除可能会来到11级。特别是在台东、绿岛跟兰屿的部分，在台风中心靠近的时候，很有可能会有阵风14级以上的强风，因此这些地方是属于红色灯号。不过时序上的话会有些不同啊，因为台风是由东边往西边开始影响，所以明天上半天主要是东半部地区的风力，以及在西半部沿海空旷地区的风力会逐步的增强。那到明天中午，台风登陆了之后，东半部风力当然是达到最强的。到了下半天到入夜之后，台风进入台湾西部平原，乃至于到台湾海峡南部，届时包括南部跟中南部地区、内陆地区的风力也会有明显的转强。请大家特别留意，在时序上，东半部的话起风的时间是比较早的，而西半部的话则是要等到明天下半天之后，影响才会变得比较剧烈。不过总而言之，明天基本上台湾各地都会受到台风直接的冲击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在今天就要做好防台的准备。那明天的话，在一开始东半部可能风雨就会比较强劲，下半天之后，嘉义以南跟澎湖风雨也会陆续的转强，到入夜之后，包括金门的风雨也会大起来，而其他地方包括大台北、其他的沿海空旷地区跟马祖，也是要特别留意强阵风的发生。这个台风预计在14号进入中国华南之后，就会开始远离台湾了。所以清晨在金门这边风雨还是比较大，不过白天开始各地的风跟雨都会有明显趋缓的现象，所以整体的影响大概是在明天一天。所以特别提醒，在这一段时间提醒大家尽量不要前往山边、河边跟海边活动。那也请大家趁今天天气还比较好的时候，赶紧做好所有的防海准备，并且持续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。以上是今天中午的台风说明。